觉得 CTO 它可以更加增加对这个这座城市的了解。你可能走着走着发现了一家很有意思的小店，你就进去了。我觉得大家压力太大了吧，属于是给自己放个假。如果能有这样逃避现实的机会，我很想就是把自己扔在一个地儿，然后瞎走，然后没有人能找到我那种感觉。我是王十七，我出生于1997年，我是一名 City Walk 的爱好者。我觉得 City Walk 它其实本质来说还算是一种旅游，只不过它可能会更自由一点，甚至有的时候我出门之前都是没有计划的，我可能随便到一个街道一条小巷里面，然后去找一些好吃的店或者好喝的咖啡，我觉得这都算是一种 City Walk。我基本上每周有时间都会出去进行这样的活动，比如说周末可能白天在外面去逛一些胡同，逛一些公园，然后工作日晚上有时间的话，我也会选择去夜游，去走一些小巷子。二环三环以内的这些著名的景点基本上都去过。你说遛弯压马路，一个是那个就是消消神儿，是吧？锻炼身体，同时呢，当然也是舒缓一下比较紧张的神经。但是现在 City Walk 来讲的话，它对于外来的旅游者就是一个深度的那个去那个探索这个城市的非常好的方式，在我们国内出现是成为一种网红的旅游方式，实际上跟我们现在的那个旅游的主体哈，越来越年轻，不喜欢那个就是那种千篇一律的那种旅游方式，所以总想玩出点花样来，就跟这种消费心理，我觉得是紧密相关的。我们现在的价值结构依然是以这个双休日为主体的这么一种价值结构，那这种价值观去长途的旅行就不太现实。这种方式它实际上是对应了我们现有的消费能力啊和现有的价值结构。会，因为我觉得，因为我相信自己的攻略。如果真的那样，就特别像报了一个旅游团，然后你要按照他的计划去走，就特别不舒服。我觉得花钱去，我觉得这个事情听着就很不值。你自己可以走，为什么不能搜集一些信息自己看呢？为什么要这个付费呢？我觉得我会考虑，我更想一个当地人带我看看一些真的东西。City Walk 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旅游方式。它是可以被所有的旅游者所运用，它当然也就可以被开发成这个旅游产品。但是我觉得不要急于的去看重它的就是规模化的这种那个开发的商业价值。由于这种需求它比较的分散，而且呢名目繁多，这个要开发成像胡同游那个就相对集中的胡同游这样的产品，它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对有组织性的接待啊，同时它有那个就是要赚取利润的一种那个就商业化运作，如果具有这些特征的话，它实际上它就是属于旅行社那个条例所那个就是管辖的范围啊，就是属客观上就属于旅行社业务。如果严格来讲，它就必须那个要有资质，还要申请旅行社的经营许可证。如果你现在个人进行这个导游活动的话，那就是那个野导啊，那个就是这个就是法律所目前法规吧所禁止的。那当然，同时呢，它也还有一种方式，它就是网民啊或者游客，它一种那个就是 AA 的拼团的那个自助的这么一种方式。这种方式，我觉得社会也应该持一种相对宽容和鼓励的这么一种态度。